我说了，洞房可以不入，盖头得行。你放开我！你的手把我的脸皮都给划破了。哎呀！吩咐阎王女罗刹。就仰望，笑不柔肠，脸成钢，握你锋芒，火影如刀，握在手上。这情算是成了。你现在这个样子，特别像一只想要突围的白雕。你特别享受这种征服的快感是吧？对，我告诉你，我不是白雕，也不是猎物，我是个男人。所以啊，我什么手段都不使，我就等着你什么时候想回家，咱们就回，不着急。婆婆，请用药，趁热喝了吧。你真的愿意啊？牛不喝水，莫强按头，棒打不出男人的真心，这点道理我还是懂的。本希望性情相合，没想到猫鼠相误，也就没有继续下去的必要了。早点和离，至少交情还在，路上遇见了还能说几句话。要是这么缠下去，可能两败俱伤吧。以前怎么没发现你这么明事理啊？用兵之道，攻心为上。我就不信我收服不了你。这世界很酷。